欢迎来到诚心娱乐综合频道，请点击订阅按钮关注频道以接收下一个视频。这是这个视频的主要内容。四年无休，拍戏不用替身，这一次迪丽热巴终于颜值与演技齐飞。由迪丽热巴、任嘉伦主演的《与君初相识》正在优酷热播中。本剧改自网易云阅读高人气网络小说《玉娇记》，这部作品从小说到电视剧热度都是极高的。优质剧本对一部电视剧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推动力，同时豪华演员阵容也很给力。迪丽热巴在这部剧中饰演女主角纪云禾，她和鲛人长毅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能彼此守护。这部剧分为上下两篇，上篇《与君初相识》是甜向的，女强男弱，而下篇《恰似故人归》却是虐向的，长毅黑化变霸气，两人情感纠葛也十分牵动着观众的心。剧中他的这个角色古灵精怪，有时英姿飒爽，有时呆萌可爱。诸多网友感慨，迪丽热巴简直就是本色出演，这不就是现实生活中的他吗？除了性格特质外，他也尽可能将角色诠释到位，包括剧情中的一些细节，他也尽全力地演绎到最好。他甜美的笑容打动心扉。网友感慨，迪丽热巴这些年在演技上的进步真是太明显了。那迪丽热巴究竟是怎么发展起自己的演艺事业的呢？可能与出身有关，迪丽热巴出生于文艺世家，她自小就接受艺术方面的熏陶，自然也走上了艺术这条路。迪丽热巴小小年纪就进入了新疆歌舞团，在舞蹈方面小有成就，但她的梦想绝不止于此，她有更想去的地方，有更想登上的舞台。后来迪丽热巴就考入了上海戏剧学院，以此开启了另一条属于自己的人生之路。她是一个非常认真且严谨的人，自从接受科班训练以来，她就认真做好每一件工作，认真演绎好每一个角色。大一的时候就出演了《阿纳尔罕》，这部剧对她的事业发展来说是一个小小的推动力，帮她拥有了一波粉丝，收获了一定的名气。只可惜自此后，迪丽热巴就好像是沉寂了一般，她出演的都是一些小小的配角，在圈内没有激起任何水花。但优秀的人总是会被上天眷顾的，在迪丽热巴的演艺道路上，她遇到了杨幂，这是她的伯乐，也是她的恩人。迪丽热巴签约到了杨幂的工作室，此后人生就像是开挂了一样。2015年，迪丽热巴参演电视剧《克拉恋人》，她优秀的表现获得了观众的一致好评，她也拿到了观众最喜爱新人女演员的奖项。自从《克拉恋人》的女二角色让迪丽热巴崭露头角之后，她便以势不可挡之势收获了超高人气。真正让人气大增并且从女二走向女主、独挑大梁的作品还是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。这部剧带火了很大一部分杨幂工作室的艺人，也是杨幂完成对赌协议很重要的一部剧。自从《凤九》之后，迪丽热巴便开启了大女主之路。此后迪丽热巴参演的诸多作品可谓流量俱佳，她的成功源自于自己所付出的心血和汗水，源自于一众人的默默努力。比如《三生三世》系列的《枕上书》就是由迪丽热巴和高伟光主演，之后还有非常多的作品，像《烈火如歌》等热度不太高的，到2021年热度非常高的《你是我的荣耀》《长歌行》，一度将迪丽热巴再度推向女顶流巅峰。而2022年的《与君初相识》更是让许多人打破了对迪丽热巴的偏见，她不只有美貌，这一次的演技真的很赞了。但人在有了流量和热度后，身上自然就会有些许争议。有人说迪丽热巴能够取得这样的成就，全都依靠于杨幂的推动，也有人说迪丽热巴压根就不是一个合格的演员等等，诸如此类，这些言语对迪丽热巴产生了一定的危害。但她从未将这些事放在心上，为了追求自己的梦想，迪丽热巴愿意付出一切。
记得之前娄艺潇接受采访的时候曾跟大家说，迪丽热巴连续四年都没有休息过，她将全部的时间和精力都投入进了工作，她对于表演有一份由衷的热爱。别人拍戏用替身，但迪丽热巴坚持亲自上阵，她对于每一个角色都有自己的感悟，正是如此，她才能够收获这么多粉丝的喜爱。此后迪丽热巴也使得事业全面开花，她不仅参演电视剧，还参与综艺节目的录制，在《奔跑吧兄弟》中，大家也看到了她的另一面。身为女明星，她没有丝毫的偶像包袱，什么游戏都敢陪着大家玩。她的赤诚和认真，是她成功路上最坚实的基石。如今的迪丽热巴好评如潮，但她仍能够秉承本心，这样的她定能够将更多更精彩的作品呈现给大家。迪丽热巴现身活动，29岁状态引争议，网友，她怎么成这样了？与君初相识正在热播，明明任嘉伦才是男主，但迪丽热巴扮演的纪云和又美又飒，却率先俘虏了一批迷妹。刚出场时的纪云和留着一头炸毛短发，配上迪丽热巴标志性的大眼睛，上来就把战斗力指数爆表的孤鹤鸟拿下，确实无愧于又美又飒的称号。但是马上纪云和便以长发示人，恢复他以往的惊艳模样。在纪云和化身为九尾狐时，不少网友更被其狠狠惊艳到，纷纷表示纪云和太美了。如果正因纪云和如此给力，在某日的再播剧集角色热度排行榜中，他甚至超越顾魏、林之孝和常毅，拿下第一。当然，迪丽热巴的魅力不止在于剧中，戏外的她也是公认的红毯女王，每每现身活动，造型总能让眼前一亮。不过凡事总有例外，迪丽热巴曾线下某活动被拍对脸拍的生图，却引发争议，网友看后都表示她怎么变成这样。当日迪丽热巴和一群嘉宾坐在台下，她长发披肩，妆容精致，但灯光打在她脸上却有种说不出的违和感，灯光让脸部过于平面化，五官也就显得过于突兀。之后离开了灯光的照射方位，迪丽热巴的状态显然好了很多，但因为拍摄的角度太过严苛，迪丽热巴又在专心看什么东西，和素日里还是有点区别。对此，不少网友纷纷发表看法，其中不乏许多吐槽之声。有网友称 get 不到她哪里美，也有人说这样一看还是古力娜扎好看，贼显嫩，还特别白。不过也有网友觉得是光线和角度问题，即便是大美女也不可能360度时时刻刻无死角，以完美的要求去要求迪丽热巴，这样太严苛。随后网友又捕捉到迪丽热巴的另一个画面，盯着前方看了许久的迪丽热巴似乎晃过神来，她拿起酒杯对着身旁的人一笑，侧颜来看唇红齿白，眼睛非常漂亮，和素日里的迪丽热巴无异。必须承认，迪丽热巴是明艳类的长相，稍作打扮便给人惊艳的感觉，但这样的长相也有弊端，就是对脸拍或许不如他人精致。有的必有失，萝卜青菜各有所爱，接受不完美才能更好地审视一切。相信不管迪丽热巴状态如何，她都不愧于大美女之称。请点击订阅按钮，更新我们下一个有趣的新闻和分享视频。您的支持是我们创造更具吸引力的下一个产品的动力和灵感。感谢观看视频。